主料有荠菜花250克，黑木耳50克，胡萝卜100克，辅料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、蜜醋、海鲜酱油、辣椒、蒜末、花椒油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把有机菜花放到水里汆一下，然后捞到放有冷水的碗里备用，木耳泡发备用。然后准备生菜段和蒜末、辣椒和花椒粒和蒜末放在一起，然后把锅里倒上油，油热后倒入装有蒜末、辣椒段、花椒粒的碗中，然后把有机菜花、木耳、胡萝卜、盐、鸡精、蜜醋、海鲜酱油、白糖、蒜末、花椒粒、辣椒油一起倒入盆中，顺时针搅拌均匀即可完成。烹饪技巧：菜花不要汆得太久，要不口感就不好吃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